抗日战争八路军最神奇的几场伏击战。抗日战场，日军最怕的就是伏击战。在抗战初期，日军在正面战场所向披靡，但是在广大的后方，八路军经常神出鬼没，利用伏击战获得大胜、全胜。所以日军最头疼的就是被伏击。要说八路军最大的伏击战，当然属平型关战役，这是林彪115师组织的一场大型伏击战。时间是1937年9月25日，林彪一声令下，歼敌1000，自损600死。战战史叙述不胜其详，不再赘述。平型关大捷意义重大，是抗战以来第一场胜利，兴奋人心。七艮村伏击战可谓经典教科书式的战役。刘伯承两次设伏七艮村，兵不中伏，本来是兵家之常理，但是刘伯承反其道而行之，打的不但是战术，更是心理，最终以很小损失歼灭日军300多人。韩略伏击战虽然歼敌不多，但是主角都是重量级的，八路军指挥官是王进山，这场伏击战中直接干掉了日军战地观战团180余人，击毙了少将旅团长福部直臣，还有连队长六名，连日本天皇的侄儿也当场毙命。想唐突伏击战是徐向前指挥的一场伏击战，时间是1938年3月下旬。想唐突是韩长公路上的一个小村镇，日军在两山之间修建了一条简易公路，徐向前选择了此地作为伏击地点。此战共歼灭日军400余人，击毁汽车180余辆。仔细分析一下上述伏击战，除平型关战役是林彪的杰作，其他皆129师刘伯承和徐向前所为。当然还有王进山的顺手牵羊捞了一大票。